和大家来分享。然后对于Melo 来说，我们的这个超稳激光器呢，它不仅是一个超稳、超准，并且呢，它是一个可移动的，而且是一个非常成熟的一个，可以直接应用到各种这个高端的量子应用里面的一个成熟的产品。这次的这个还照样还是先介绍一下公司，但是这次这个公司的这个年表好像更漂亮一点。那我有图从开始，01年开始说，01年呢就是 Melo 从马普量子光学所里面这个孵化出来，这张应该是Michael 和 Ronald 的一个比较青涩的一个照片。然后呢，这个02年的时候，包括索雷伯的这个就是他的创始人 Alex Gibel 也给 Menlo 来注资等等。然后02年，Menlo 推出了世界上第一个这个光疏等等，包括后来的这个光纤的飞秒激光器。再到05年的时候，Menlo 的创始人 Ted Hensch 教授获得诺贝尔奖。到后来还有泰赫兹1年的时候呢，其实就有了第一台的成熟的机柜式的这个超稳激光器了。那到现在其实也已经十二三年了，包括08年的这个天文光疏，还有15年的这个上这个太空火箭的这个上天的光疏到14年的Fingernite 锁模的激光器，然后到后面小型化的光疏、小型化的这个超稳激光，超稳激光和光疏合起来的这个量子激光系统等等等等，一路走来也是推出了很多，又怎么说，又准确又可以用在精密领域，也很有意思的这些产品。好，那。Menlo 呢，在总部，它是在慕尼黑。然后刚才看到，其实，在0几年的时候，在美国已经有这个分公司了。那日本和中国的分公司是在前年，正式成立。那我们中国分公司的名字叫做上海 Menlo 量子科技有限公司。Menlo 的产品，当然最出名的是这个光学频率梳。但是除了光学频率梳，今天当然我们说的是这个超稳激光器。那超稳激光器呢，它和光学频率梳其实是很密切联系的一个产品，它可以作为光疏的这个参考。另外呢，还有这个泰赫兹的产品，还有飞秒激光的产品，以及光疏和超稳激光合到一块的这个量子激光器系统。最后呢，我们还有这个上天的这些解决方案。好，今天就说这个超稳激光器。正式开始这个主题之前，还是介绍一下今天的嘉宾。非常荣幸我们请到了这个超稳激光器的产品经理Luca Samory 博士。另外呢，还有我们中国区的总经理杨海东先生，中国区的售后负责人傅灵彤先生，还有中国区的这个董事长杜普博士，四位呢也是在这个讨论区里面，坐等大家来提问，所以说，我们有什么问题可以尽管在讨论区里面提出来，也欢迎各位小伙伴用英语提问让卢卡来，直接给您一个答案好，那什么是超稳激光器？我们这边引了这个 RP Photonics 的一个定义首先呢，它是一个单频激光器，我们这里说的这个超稳激光器。然后呢，它的这个输出的这个光谱非常的窄，然后呢，不光这个它是一个窄线宽的激光器，同时呢，它还是有一个主动的这个稳频在里面，大概是这么一个定义。好，那要说这个超稳，那稳是你总得要来量化这个东西。那怎么它的一个怎么说一个术语，它的一个表述是什么？我们一般会说这个是一个稳定度。那
提到稳定度，可能会有人和准确度混在一起呢，其实是这两个概念还是区分，应该区分开的，而且他们的区分是比较清楚的。那准确度是什么？准确度它是关于一个定义，就是说我这个东西准不准，就是说它的平均值是多少，我差这个平均值离开了多少啊，那这个是准确度。那稳定度是什么呢？就是在这个多次的这个实验里面，它的一个每一个点和整体的这个偏差怎么样，这个是准确度的一个概念啊。这边有一个啊，通过这个打靶的这个形象的这个描述，大家也可以参考一下。那好，那怎么来描述稳定度？是一般我们会用二轮方差这个概念。二轮方差啊，可能还有一个更简单的概念是这个频率，怎么说叫频率抖动嘛，这个概念。但是更专业一点的表述是用这个二轮方差，那还是关于一个怎么说两个间隔的一个统计的一个方差。然后呢，一般最终表述的时候，我们当然是要用它的二轮偏差啊，就是二轮方差开根号。在这里我还是想强调一下，对于 Menlo 来说，我们希望大家接受这个纠正二轮方差的这个概念。为什么？因为首先这个是对的，所以我们要用它。为什么它是对的？因为在大多数的这个计数器的使用里，我们会用到现在的这个无死区时间的计数器，然后会用它的这个 lambda 平均模式来使用它。那非常多的论文已经就是研究过这个问题了，就是在这种模式下，在现今的大多数这个计数器的这个准确的这个模式下，应该用纠正二轮方差来表示才是得到的这个准确的结果。所以我想给大家强调一下这个概念。那好，那超稳激光器啊，一般它其实组成就这个三件套吧。第一个是超稳腔，当然要有超稳腔。第二个就是一个激光器，然后这个激光器的频率要可以控。当然它可以是半导体激光器、光纤激光器，甚至是这个 Maxell 这些品牌的激光器啊，甚至可能还有很多其他没有提到的都可以用。那第三个呢，就是这个反馈回路，因为要主动稳频，要和就是这个激光器和腔不光是激光器和腔共振，而且这个腔的和激光器的这个失协信号，我们也还要反馈给这个激光器，那就是这三个东西。好，那首先，什么是腔？是这个 FP 腔啊？为什么用它来稳频？这个 FP 腔呢，我们一般用它来稳频的时候，是把这个激光器锁定到这个腔上。比如说这个激光的这个光的频率会和谐振腔来共振。共振条件呢，就是它们这个激光在里面形成驻波的时候，就是 n 个这个斑波长等于这个腔长的时候，那么这个到经过计算呢，每一个在腔里面可以共振的这些频率它是分立的。然后这些频率的间隔是一个 C 除 URL 一个自由光谱区，这个叫做自由光谱区 C 除 URL， 这两个之间的这个间隔就是一个自由光谱区。那这边一个核心的概念就是，我们把激光锁到腔上，那这个腔的长度的变化就等于激光频率的这个抖动，腔的长度抖动等于激光频率抖动，这个是稳频的这个可以说参考的依据。所以呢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把这个腔怎么能把它的这个长度稳定度来给它
降到做到最稳，有非常多的因素啊，就是会影响这个长度稳定度。第一个就是空气折射率，就是腔里面它会有空气，然后那折射率的变化会影响这个整个的这个光程。解决方案就是用双真空的方案。第二个，这个震动当然会影响这个腔场。那么解决方案就是设计震动不敏感的腔啊和固定，以及给这个腔加主动隔震。第三个，声学噪声其实还是震动会传进去。那解决方案我们要给外面加一个隔音箱。第四个就是热效应。热效应呢有我们把它分了两个，一个宏观的，一个微观的。宏观的呢就是这个腔的膨胀、热胀冷缩。解决方案是我们用这个超低膨胀系数的这种材料啊，然后给它加就是热胀层，以及给它做主动的温控。那其实还有另一个非常关键而且很难办的一个根本性的东西，叫是布朗运动。这个腔镜包括腔还有镀膜等等这些材料，它一直在做热运动那这个的解决进一步降低这个东西呢，只能从材料入手。最后一个呢是腔的这个老化它会这个材料也一般我们用到的这种材料，它会随着时间来收缩，没有好的解决方案，除非你把它做成一个钟，就是把这个超稳激光我们知道超稳激光其实就是光中的中激光，要把它锁定到原子团上呢，它的长期稳定度就也会变好，这个腔的这个收缩也能被de-drift。OK， 那这个腔的隔离讲完了，那激光器没有太多好说的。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反馈回路，反馈回路是一个什么结构？我们一般会用这个 pound driver hall 这样的一个方案。这个激光器种子，我们把它叫种子激光它从这个人机输来过这个 UM 过电光调制器，然后再过这个 PBS 进腔等等这边透镜。透镜可能放在这里，一般不会放在这里，但放在这里是为了说这个腔它是有一定模式的，固定的模式，然后回来经过两次自分这一波片，所以它会反射回来，我们探测它的这个反射信号，包含了腔的视觉信号，我们再经过 PDH， 经过这个环路滤波器反馈到激光器上来，把激光器的波长和腔的这个腔长给它同步起来。那为什么要用 PDH？ 因为其实在 PDH 之前还有一些其他的锁定办法，比如透射锁定呀或者解锁定呀等等一些很多的这个锁腔的这个办法。为什么要最后发展出了这个 PDH 呢？它的优点非常多可以从这个非常小的这个腔的视觉信号里面来提取它的误差信号，它的这个调制的这两个边带呢和它的视觉会有一个拍频它的边带会完全反射，那它这两个边带就可以作为一个参考来提这个误差信号。然后呢它非常的它的灵敏度很高然后它和这个频率失协是直接的一个线性关系而且呢它可以区分强度抖动和频率抖动。可能很多人包括我这个放学期间都是自己做的这个超稳激光器。那自己做这个超稳激光器一般会做成这个样子，其实做成这个样子是一个很简洁的系统但这种系统一般要两个人经过多年的时间来完成这么一个系统搭建不太优雅，然后性能没法保证，
然后要占用非常多的空间，这占用空间确实非常多啊。哦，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光这个平台就有四个，下面一个大面包板，上面一个主动的任务平台，再上面一个中号面包板，再上面一个小面包板，然后上面搭许多这个光路，然后有真空箱、离子泵等等等等。然后这边其实还配了一个机柜，这个机柜我猜是放一些电源和，也许还有信号源等等等等这些东西，然后最后还得搭两套一样的系统来评估指标。我们 Menlo 有现成的解决方案，而且多种多样的可定制的解决方案。我从这个就是最大的这个系统来说一下它的组成啊，因为这个系统高一点好标这些东西。首先呢，它上面是一个示波器，可以监测这个 PDH 和透射信号。然后中间这一层呢，是一个离子泵的控制器，以及输出，还有一些这个USB 的接口，可以监测一些信号。然后中间这个地方是一个锁相电路，然后下面呢就是超稳腔，包括了真空腔、隔音箱、离子泵等等等等，都在里面。然后我们有三款这个产品啊，大家可以看体积也不一样，然后它可以达到的这个性能、稳定度啊，降噪噪声、线宽等等也不一样。那其实呢，这三款腔里面，三款这个超稳激光里面，我们看到这个最高的这个用的是一个长腔，是一个圆柱形的长腔啊，PTB 授权的圆柱形长腔，然后这个两个小一点的系统呢，它用的是这个 NPL 的立方体腔。那这两除了这个整套的系统以外，我们还可以是把这个腔的部分拆出来单卖啊，也有很多客户会自己选择买个腔，然后来自己搭系统，我们也非常支持。同样呢，我们可以配这个真空腔以及光路也可以配电路两种系统。还有如果不要光路，我们也可以直接配腔就是有超稳腔、真空腔、离子泵温控的器件等等所有都装好。还有一个值得一提的这个腔它也是基于刚才说的这个12厘米的这个圆柱体的长腔，但是呢，它的热噪声非常的低，低到什么程度？低到1.6×10的负16次方。也就是说，如果您做的足够好，可以做到1.6×10的负16次方。什么？这个热噪声是什么概念？其实就是，如果我不用这个这个材料，我这个镜片和镀膜，我们是和 Thor Labs 的，这个单晶膜合作的一个这样的产品。如果你不用这个腔和这样的材料，你可能需要一个30厘米甚至更长的腔来达到这个热噪声。那你可想一下，你的系统会有多笨重？OK，前面就是一些这个基础的一个介绍。在进入下半场之前，还是希望大家来看一个我们同事Sandra，我们的销售工程师 Sandra 博士的一个在我们的实验室里拍的一个视频放一下。Oh, hello. We are now in the laboratory here on Menlo. And I want to show you how the systems look in real life. So what you have here, it's an ultra-stable laser, what we call ORS, which is based on an ECDL laser. So this one in particular has a 12.1 cm cylindrical cavity, which is also 60 millimeters in diameter. And this goes in the vacuum chamber that we will show in just a second. But just to break down a bit each of the parts of the ORS. So here what you see is an oscilloscope, which is used for monitoring, also for the error signal of the PDH lock. What you see here is
the drawer, which has the ECTL laser, so we can basically look to a cavity any laser in between 500 nanometers and 2000 nanometers. But yeah, if it is in the C-band or around 1060 nanometers, what we have instead of an ECVL laser is a butterfly diode based on a real Planex. So you wouldn't see this part here, so we will show it in a second, at 1 for 1542. So the next thing that you see here is the controller of the ion getter pump. And also there is a way of connecting an Ethernet cable so that you can also work remotely or connect it to some other device, and a port for a camera, basically to monitor the DN mode. Apart from this, just below, we have the universal synchro platform, which is, as I said, a universal locking electronics platform that we use in most of our device. And just underneath, what you see here is where the vacuum chamber and the cavity is. So this box is the acoustic isolation, and this is the anti-vibration isolation platform. And what you see here is a special setup, because this is for a dual input in-coupling platform. But in general, if you work with one wavelength, it will look a bit different. But here you can see, you know, all the optics. And then what you will see at the back is the vacuum chamber with the ion getter pump that is just over there. And then inside goes the ULE cavity. So what you see here is our ORF at 1542 nanometers. So this is based on a diode laser, Rio Planex usually. And this is the size that we, at which we manufacture those that have this type of laser. So it's a bit, the footprint is a bit smaller than the one that you just saw. And yeah, but the configuration is basically the same. So what we are going to do now is to connect the output of this ultra-stable laser via a fiber, and we are going to connect it to an optical frequency comb. And what we want to see is this the CW bit, so that you can really see how the purity of this laser is transferred, and then also test that the line width of the laser is 1 hertz. So what you see here is our most compact frequency comb, and just a brief introduction to it. So in its core, a frequency comb is a femtosecond laser, which has fully stabilized the repetition rate, which in this case is 100 megahertz. And also it has fully stabilized the carrier envelope of the frequency, the CO. And what we want to show here is how the purity of the ultra stable laser that you just saw can be transferred to the frequency comb, and then the modes of this laser will shrink up to 1 hertz, which is the line width of the ultra stable laser. So for that, we have already connected our ultra stable laser, the ORS, at 1542. But for now, it is still, this device still is free running, so we haven't changed the logging target. What you see here is a spectrum analyzer, and basically this signal is the free running bit. So this, what you see here is directly related to the line width of the comb modes. And so in this screen, what we have is the center at 30 megahertz, and a span of 1 megahertz. So this implies that the free running smart comb has a line width for the modes of around 100 kilohertz. But if instead of having this free running device, we lock it to the ultra stable laser, you will see how it changes. So we do it in a second. And then you see that this hasn't shrinked a lot. And of course, now you cannot see. But if we change the span to 10 hertz, and then very quickly the bandwidth, you will very nicely see how these modes have become 1 hertz,
And also you can see that the Alto Stable Laser has the same language. So that's all. Thanks. 非常精彩，谢谢，谢谢 Sandra。然后下半场我们快速的来讲一下这个第一个非常重要的，非常非常重要的，也可能是最重要的，就是这个热噪声的问题，热噪声和这个材料，然后还有最后超稳激光的表现，他们之间的这个关系。那首先我们来选超稳激光的时候，当然第一个我们要看的其实就是这个它的材料。一般来说我们会用 ULE 的腔体啊，当然镜片呢我们会用 ULE 或者是荣石英，然后镀膜呢我们会选择用在 ULE 上镀 IBS 或者荣石英上镀 IBS 嘛，就是这个离子图建设。然后还有呢会在这个荣石英的镜片上镀这个晶体膜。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就我们就看这个12厘米的腔吧，它在不同的这个镜片机制和镀膜下，它的热噪声是一个什么变化，基本上都是从6-16一直降到4-16，最后再降到1.几-16。其实可能会有朋友觉得这个降的很少，实际上在这个在计量领域它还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提升。同样的呢，根据这个材质的不同我们的5厘米的立方体腔和12厘米的圆柱体腔制作成的这个系统也会标出不同的这个稳定度。最差的稳定度会是3-5×10^-15， 5当然是那个 mini 因为 mini 里面没有主动隔震平台，我们标的保守一点其实测出来可能还是会非常小。然后呢这个12厘米的呢最好的这个稳定度可以到7×10^-16。怎么说，可能已经达到了一些光中的这个容积光的要求。那好，那这边是一个更形象的图啊，就是刚才说的这个镜片和这个镀膜分别是不同材质的时候。当然这边想要说明的另一个问题就是这个在用荣石英镜片的时候，我们一般还要加一个这个 ULE 的补偿环，因为荣石英和 ULE 的热膨胀系数不一样，它会有一些变形，然后我们用这个补偿环来把它给补回来。最后这个荣石英的镜片还可以配合这个晶体膜达到一个最好的热噪声。那下一个问题就是这个腔的一个精细度。精细度它是一个什么定义呢？首先我们要知道这个腔的怎么说，腔的寿命吧，就是或者叫光子寿命，就是这个光在腔里面可以反射多少回会出去。它是怎么测的？我们会把这个超稳激光在锁定状态下关掉，然后那腔里面就现在就没有入射光了，然后我们去监测它的出射光，腔的透射，然后来看它这个什么时候泄露到一个就是腔是满的时候的一个1/1这个时候这个时间就是腔的这个寿命，或者叫光子的这个在腔里面的寿命。然后呢对应的这个腔的寿命对应的它的一个会对应一个腔的线宽，然后还有另一个概念，就是把这个色光区拿出来再去和它腔的线宽来图，然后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精细度。还有另一个如果说是在购买一个腔的时候，那非常重要的一个点。当然其实这个精细度我们其实几乎每一台可以说是每一台我们都会测。那得益于 Menlo 有光书，有各波长的这个激光器，有自己的超稳激光器，做非常全面非常严格的测试。那另一个测试我们会做的是这个热膨胀系数的零点。
那这个测试一般要怎么做？肯定还是要有两台超稳激光啊。如果说这一台，当然这个测试我们这边写的是1064和1542来拍。如果说客户买了一个1064的这个超稳激光器，出厂前要测非常多的东西，怎么测？那只能用光珠，没有别的办法。和我们就是工厂的这个1542的标准的这个超稳激光器去拍频，然后来测这个台1064的这些指标不光包括这个热膨胀零点，抱歉，这个热膨胀零点可能我还之前没讲的太清楚它是因为我们都会用到这个 ULE 的材料，然后这个 ULE 的材料会在室温比如说20到40度的某一个温度下有一个热膨胀的一个过零的位置，这个叫热膨胀零点然后我们测的时候我们要用另一台和它拍频，然后通过改这个温度改好多次，然后每一次测很长时间来找到这个热膨胀的膨胀系数最低的这个点，热膨胀零点。刚才说到这个1064如果没有光疏没法测，除非你有另一台1064的激光器。当然这个热膨胀零点它和波长没有关系所以在这边不必要有一个光疏，可以用另一个你用1542去测1064的热膨胀零点可能也没什么关系。当然更重要的是稳定度、相噪和线宽。那这些参数我们必须，如果是不是标准波长1542，我们的最常见的波长，如果是1064、698或者是其他的波长等等等等，我们需要用一台本地的超稳激光和光疏配合来做这样的测试，才可以达到这个面面俱到一个每一个参数都测好这么一个程度。那 OK， 那其实对于应用来说，光有一个超稳激光，很多时候，特别是在现在这个应用非常多加进了一些量子的应用等等等等这些光谱这些应用的时候，光有一个单的超稳激光的输出可能是不够的，那么需要有非常多的选项。那这边我介绍一些Menlo 的一些选项其实也是比较特有的选项。比如说第一个，这个刚才也提到了熔石英镜片加晶体镀膜，可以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热噪上极限，非常非常低的热噪上极限这个 ULE 的补偿环可以让它的整个的这个热膨胀的性能也是一个工作的最好的一个状态。还有呢，就是次一点的这个熔石英加 IBS 镀膜，它的热噪上相对也是比熔石ULE 镜片加 IBS 镀膜要低。还有呢，就是这个多波长其实刚才的那个片子里我们也看到它是一个双波长的一个超稳激光系统。那除了双波长，我们其实还可以做三波长、四波长甚至五波长如果客户有要求，我们其实都可以来探讨这个定制的可能性。那下面还有一个非常实用的这个功能叫做光线噪声抑制。这个功能可能非常多的客户会，因为这个超稳激光虽然它的噪声非常小，那它在输出口的地方噪声非常小，我过了这个一米的光纤以后，我还想拉到我的应用端口，比如说我要拉10米、20米、100米的光纤，这个时候怎么办？这个光纤其实它是会附加噪声的，由于震动、温度等等等等会加到这个光纤上，然后会让这个输出经过光纤的这个输出变差。我们可以加主动的这个噪声抑制的功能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标准选件。另外呢，这个备频，就是如果说您是做丝光中的是698纳米，那我们可以给您做1397的这个超稳激光来备频到698，这个备频过程中实际上引入的噪声非常非常小，可以忽略当然这个1397我们可以用晶体膜等等等等这样就更方便一点。还有呢，就是这个frequency shift UM， 就是它其实可以理解一个频率连续可调的这么一个功能，就是我们知道这个超稳激光它只能锁在这个腔的一个模式上面，到另一个模式之间隔了一个自由光谱区，那
那如果我想用这个自由光谱区之间的一个频率怎么办？我们可以加这个功能啊，在这个自由光谱区之间来灵活的这个调节。还有一个最后呢，就是一个加 AOM 这个移频，加 AOM 移频可能更多的这个中的用户啊，或者会选，而且它可以用来刚才说的 drift， 就是把汤的这个漂移给它消掉。好，最后简单说啊，这么三个应用，第一个就是光学原子钟。光学原子钟呢，当然刚才也反复提到这个超稳激光呢，它就是光学原子钟的这个中激光。那现在主流的这个中啊，自中、异中啊、汞中等等这些中的它的中激光，它的就是这个谱线的自然线宽是很小的，可以看到铯的这个线宽它只有一毫赫兹。那其实现在的超稳激光做到我们会标小一赫兹啊，测出来可能零点几赫兹，但是这个其实和一毫赫兹还是有非常大的差距的啊。就是所以就是这个中，我们光中的提高实际上也要依赖于超稳激光的这个本振的这个线宽的这个提升，这个中才能达到一个更好的这个水平。那第二个呢，就是这个量子激光机系统，实际上它和中的应用也是密不可分的。在这个里面呢，我们会把光疏啊，还有其他的这个用于冷原子、用于激光冷却的这个各个波长的激光器引入，让这个光疏啊锁定到这个超稳激光器上面，然后呢，其他的波长的这个 CW 激光器全部锁定到光疏上面，也就是说，全部这一整套系统都参考到了这个超稳激光啊。当然，最后也可以再参考到原子团上，那就相当于整个的短稳和长稳全部给它啊稳定住。整套的系统我们其实也推出了有两三年的时间，也是收到了非常多的好评。然后这整套系统，这最右边是一个超稳激光器啊，作为整套系统的这个光学参考。那中间是光疏以及各个波长啊，最多可以有一个、八个，甚至可以更多的这个 CW 激光器啊，全部塞到这个19寸机柜里面啊，甚至我们可以输出微波等等等等。最左边一个电控的机柜。好，那最后一个这个应用就是光声微波。同样呢，这里面还是要用到超稳激光器和这个光学频率输。在这个里面我们要用到的就是光疏锁到光频上啊，和超稳激光器上，然后呢去探测这个光疏的重频。当然这个探测不是一个直接的探测，我们需要在后面再加这个 interleaver， 就是这个脉冲背频的这么一个模块。加了这个模块以后呢，我们把这个脉冲的重复频率背到一个更高的程度啊。简单介绍一下这个马拉松的干涉仪，它是输入，比如说我输入250兆，那经过一级的这个干涉仪以后啊，我把它的一个脉冲分成两个，然后把这个另一个脉冲延迟一个二分之套的距离，正好插在这个两个脉冲之间，这样我们脉冲背频了。经过一级我背一次，经过三级呢我就背八次啊，就背八倍啊，就这么一个概念。那最后比如说250兆我背了八次，背了八次以后就是两个 G 啊，对吧，这边250兆的重频，这边两个 G 的重频呢，就相对于250兆来说啊，它的脉冲在相同的这个平均功率下，它的能量会更低，所以呢对于探测器来说它更不容易饱和啊。那我们用上一些更好的啊，更高线性，然后可以承受更大功率的这个探测器以后呢啊，我们可以探测这个两 G 赫兹同频高次谐波啊，比如12G 赫兹，那我们可以提高这个心噪比啊，用了这个 interleaver 以后。再进一步，我们其实是把光频，对吧，把这个超稳激光的频率用光疏来无损的传到了射频。
对，在稳定度上来说，我们把这个光频的稳定度无损的传到了射频。比如说光频我是1:15的稳定度，那射频我可以达到一个差不多的稳定度。那在频率在相位噪声上来说，我们这个光束是一个光学的这个分频器，那它分频的这个比例就是把这个光频194Thz 转到了微波12GHz 啊，然后所以呢把这个光频的相位噪声相应的降低84dB 啊，这是一个这个是个必然的一个规律啊。OK， 那这边是一个就是在1617年的时候 ,Menlo 和巴黎天文台合作的一个实验，最后得到的这个相噪，这条蓝线呢就是超稳极光器的这个相噪，然后这个当然是规划到 12GHz 的一个相噪，然后这个红线是有微波的相噪啊，实际产生的微波的相噪 12G， 可以看到这个红线和蓝线符合的很好，那就是光疏在这个过程中光疏还有其他的这个微波产生的这些东西附加噪声很小，然后呢这个噪声到目前为止特别是低频是一个世界纪录级的一个存在。OK， 那不光是微波，其实在射频在10兆赫兹这样标准的一个射频原子中的这么一个信号下，这个微波源也可以表现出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性能甚至是超过目前这个最主流的这个轻中的普通轻中的这么一个相位噪声。这条蓝线就是这个普通轻中的低噪声版本黄线是正常版本，蓝线是低噪声版本。我们看到这个微波源变到10兆赫兹输出以后，它的相位噪声还是要远远低于这个就是主动性中的10兆的这个输出，大概低个一两个数量级所以说用它来产生10兆赫兹也是非常好的一个选择。好，今天这个讲的部分就是这些非常感谢大家。我现在看一下这个问题。OK， 还有15分钟。那还是第一，激光稳频和 PDH 技术的利弊有哪些？激光稳频和PDH 的利弊稍等啊，这个就是怎么说，这个是利弊坏处是什么？坏处可能需要一个变光调日器稍微增加一些成本其他的好像就是缺点，这个技术用既然它这么受欢迎，其实它的缺点比较少然后第二个，目前咱们的激光器能达到的稳定度漂移每秒频率每秒漂移小于10兆赫兹吗？这个是兆赫兹吗？我不知道是兆赫兹还是毫赫兹啊，这个指标吗？我觉得您说的是漂移的这个，是您说的是漂移对吧？那频率漂移最后呢，其实主要是由这个腔的老化决定的。我们的这个典型指标是每秒漂150毫赫兹。150毫赫兹当然是远远小于您说的10兆赫兹，我不知道是10毫赫兹还是10兆赫兹肯定远远小于。如果是10毫赫兹可能比较难达到，因为现在所有的超稳极光器可以说几乎绝大多数超稳极光器用的腔都是这个 ULE 做的，所以即使这个漂移是在随着时间这个老化会慢慢降低指数级的这个慢慢降低，也就是说这个漂移会越来越小，
那但是最后要降到十毫赫兹，这个，如果是十毫赫兹啊，降到十毫赫兹每秒这个水平，不知道经过多少年。所以呢，可能更好的办法是把它再锁定到一个绝对的这个频率参考，锁定到一个原子钟，或者是什么上面。当然，这个里面可能你还需要一个光速来测这个漂移等等，或者是一个原子团来测这个漂移。下一个。超稳激光和超稳枪如何衡量达到什么指标认为是超稳？利用何种技术达到这个指标？这个我刚就是我们其实一直就是在说这个东西。超稳激光器其实我没有一个明确的定义要达到什么水平。我觉得到起码应该到负1×10^-14以下吧，或者是。我个人感觉是这样，然后你一般要用这个强稳频，如果你用其他的稳频技术，当然也可以说是超稳激光器，但是这个就看个人怎么来这个，然后光频输在工程上怎么实现，这个就这次就不回答了。这个我们这个当然这个什么不这个。主页可以说是，您可以看一下我们之前的一些关于光书的这个视频。贵司的激光器能稳定多久？多少赫兹以下？能稳定多久？我猜您说的是这个锁定时间。我们一般不失锁的时间可以到，我觉得可以到1、2周、2、3周，甚至更长，1个月可能啊。当然，系统。这个东西毕竟是一个这么稳、这么准的东西，它和而且它怎么说呢？它没有达到一个，如果按成熟度等级，可能不是一个那么成熟的一个水平，所以它和环境还是有一点关系的。如果说你拿个什么榔头在那敲，或者是一直有一个非常强劲的风口对着它吹，可能还是有影响。然后多少赫兹？赫兹肯定是亚赫兹。然后可以支持外部锁定电路系统锁定吗？调制系数是多少？可以啊，就是如果您买枪的话，这个当然就锁定这些东西是您自己来去做。如果说您电路和枪都从门楼来买，然后有自己的激光器，那我们需要非常。准确的来掌握这个您这个带锁的激光器的特点，特别是它的这个反馈端口，快的反馈端口、慢的反馈端口是什么，它的这个系数是什么，然后随温度变化，随温度是会有变化的，就是外界温度不管怎么说，即使你隔离的再好，它还是会耦合进去，但是我们也。就是把这个耦合尽量做到最小啊，加了隔热层，被动的隔热层也加了这个主动的温控所以一般来说还是推荐在实验室环境下。当然，如果不是实验室环境，也是可以使用的，只不过可能最后它可能会随温度变化这个漂移快一点等等等等，会有这样的问题。超稳激光。专用领域就是刚才的那个光中，然后量子激光器系统，当然就是基于光中这种类型的这个量子计算，还有光生微波，还有超稳激光器、精密光谱，测距等等非常多领域，你可以关注一下。贵司的激光器是自主技术，自主技术，对，当然种子激光器我们一般是采购的，其他的。都是包括电路、枪这些都是自己做。TDH 技术如何在保持高调节范围的情况下提升长期稳定性？高调节范围，高调节范围是什么意思？TDH 技术一般只能支持，
锁定到一个点上，锁定到一个点上，就是我得把这个枪的这个，就是我们只能锁到自由光谱区，只能锁到这个谐振点，或者下一个谐振点，对吧？只能在自由光谱区之间来锁。如果要提升，调节范围，我们需要加这个，稍等啊，加这个选项，就是刚才说的这个移动频率的这些选项啊。然后，长期稳定性这个其实没有什么问题。然后有一个英语问题，我看 ，What are the main ways of resonator in high-power lasers and please elaborate pros and cons. Thank you. 这个我看 Luca 是不是说过了？下一个吧，我看先看中文的。FP 枪什么情况下用硅电圈？用硅电圈就是这个情况，就是如果要使用这个熔融石英的镜片的时候，就要用硅电圈是您说的是熔硅电圈，我好像没有听过硅电圈的说法，有硅枪。硅电圈是什么？我再看一下这个问题。FP 枪什么时候硅电圈？硅电圈我不太熟。我可以下来，我们可以再交流一下。因为有硅枪，其实有低温的硅枪，有这种东西啊。其实对，有这种东西，但是硅电圈我不太清楚。ULE，RIN 有 ULE。玻璃和硅两种，我看有些用 ULE 啊，您说的硅是不是熔石英呀？有些用硅，硅的热膨胀系数并不低，为什么用硅？我大概理解这个意思。刚才您说那个硅也是这个熔石英的意思啊，就是为什么要用熔石英的镜片？因为熔石英的镜片热噪声更低，它相比于 ULE 的镜片来说，它的机械性能更好，热噪声更低，虽然它的热膨胀系数可能更大一点。然后我们会用一个 ULE 的补偿环贴在它的后面来补偿它的热噪声啊。OK, 67是英文的是吧？你好，你们的闭环稳频适用于深紫外光？闭环稳频实际上和深紫外没有直接关系。激光光源的话，我们一般只提供500到2000纳米的这个光源，然后如果是深紫外，一般是建议客户自己去做一些倍频，甚至高次谐波这个倍频。热噪声这么低是使用什么材质？ OK, 热噪声这么低就是使用熔石英镜片加这个晶体膜。如果要更低，我们还有低温硅枪，就是锁相放大是必须的吗？锁相就是这个，其实 PDH 它用的是锁相技术，也用了放大技术，但和一般的那个锁相放大器的原理还不太一样，就是它是一个锁相环，主要是一个锁相环。下一个。请问全天候是如何定义的？全天候呢，我只能说是24/7，对吧？7天24小时连续运行。如果环境正常的时候是没问题的。请问什么是适当的环境温度湿度？适当的环境我理解就是要，一般来说这个东西还是放在实验室，然后有空调，对吧？然后湿度我觉得可能关系不是很大，有空调其实湿度也不会太高。请问现在自延迟干涉测试的精度最好能测到多少？我觉得可能只能到个100赫兹左右，而且
就是自延迟干涉，就是用光纤盘、用光纤卷来测的这种办法，它测的其实还是一个怎么说瞬时线宽，而我们说的这个线宽小于一赫兹呀这些东西，我 Menlo 定义的这个一赫兹是在 2.6 秒的测试时间下，所以自延迟技术要延迟这么长，很难，要光纤要多长，光纤那么长又有噪声，所以这个是一个矛盾。所以如果要测，只能啊，目前来看只能有两台双极管。哇，这个问题今天40个问题，我才回答20多个，我还是再看一看低频噪声咱们能做到什么水平啊？我找一找啊，低频啊，这边可能我没有放这个像噪的图。那我们就看一下这个吧，就看一下这个，这个低频噪声，这个是低频啊，大概是一赫兹，然后这个十赫兹，就是这个水平，当然它是规划到12GHz，您可以把它算回，光频，当然我们的网站上有这个每一台，就是各种型号的这个像噪数据，你也可以，回头我也可以发给您参考一下。请问超稳激光线宽小一赫兹是怎么测出来的？刚才也说了，就是必须两台超稳激光，拍频，两台小于一赫兹啊，或者一台远远好于另一台也小于一赫兹，来去拍另一台，不用 UM 做 PDH 行不行？应该是不行的，因为 PDH 它就是一个要调制的技术。电子学锁定带宽多久？应该是多宽吧？我们锁定带宽可到一兆赫兹啊，应该是非常大的一个带宽。当然这个取决于这个激光器类型，一般这个半导体激光器有电流反馈的时候，我们可以做到大于1兆赫兹。光纤激光器如果没有合适的快反馈端口，我要自己加 AOM 的话，带宽会小一点。请问有什么好的方法减缓腔的老化吗？腔内真空度大约是多少？没有什么好的办法减缓腔的老化，可能放的时间长了可能会好一点，但是没有太好的办法。腔的真空度大概我们会标负5以下，其实一般会到负6啊，帕啊。100秒的阿伦方差是多少？100秒阿伦方差，稍等我看我这边有没有画出来，有没有写出来。没有，但是我不确定，别人没有这个指标。100秒一般还是在负15，当然是去掉这个线飘以后。我看，如果将激光器和光疏锁定，那么如果几赫兹以上差频怎么处理？啥意思？如果您是说频差啊，抱歉，几赫兹以上频差不会，对于闷落的光疏来说，我们的同频一般是250兆，所以频差一般在250兆，一般在125兆以内，所以不会有这个问题。如果是其他的光疏，微腔呢？微腔是不是还？光频不太清楚啊，这个如果是几赫兹以上也，我觉得问题不大吧，用给一个带宽更高的探测器。下一个，可以通过光中来矫正线飘吗？当然，光中就是超稳激光锁到原子团上来把这个线飘补回来。请问如果没有达到热噪声极限，受限于什么？受限于这个因素很多了，就是刚才列的这些环境因素，你有可能没有做到最好以外，其他的就是控制环路呀，然后激光器呀，就是无外乎是这些。可以用稳定激光来校正腔漂移吗？可以，要看这个激光有多稳。如果是一个比如说点稳频激光器，或者是其他稳定到其他这个
原子团上已经是一个光中了，你当然可以来校正，枪的场级漂移，前提还是这个你的漂移比他的要小，对吧？这个总是要有一个对比测量的一个过程。OK， 最后一个，抛稳枪外的光路都是用镜架做的，长时间光路的变化对稳频是否有影响呢？影响肯定是有的，因为镜架总会飘，总是有这个热处理不到，就是它肯定会有机械的这个漂移。但是呢，这个影响最大的呢，其实我的经验是，它对于稳频来说影响不大，它影响最大的还是光路的这个一个指向。如果指向有问题呢，那影响的会是耦合进枪的这个效率。耦合进枪的效率实际上对于最后的稳频来说影响不大。当然如果你觉得想要这个透射更大一点，你可以再调一调。这个经过很长时间以后，你可以重新回头调一下也没问题。请问为什么用 EOM 来产生边带 ？AOM 可以吗？应该是不行，因为要产生两个正负一级边带 ，AOM 一般只能，我的理解是它只能，产生正的或者负的，或者其实一次来说，它主要产生一边的一个边带，而且它这个。对，而且它这个边带和就是载波之间它是一个角度最后这个误差信号经过 PDH 这个电路，其实里面有这个 PID 的这个比例微分积分这些运算，最后再反馈到这个激光器上，肯定是要有一个转化关系的。你不可能直接说我任何电信号直接捅到这个激光器上它就能锁定啊，它不可能是这样，它激光器自身有一个它的要求的这个输入的一个信号，那我们要去适配它的这个输入条件，那这边就会加一些比如说 VCO 呀，比如说DDS 或者是其他的这个放大电压转化的这些东西去控制这个激光器。OK。应该是有几个英文问题，我看好像卢卡是已经回答了吧。OK， 如果没有回答的话，我们下来我和他再沟通一下，然后包括一些我们现场没有给出答案的问题，我下来我也会给大家发邮件再来回答一下。